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哲恒说，用最简单的话术讲述民谣吉他以及乐理的那些事。我是民谣海浪，今天跟大家来分享一个小知识哈。其实同样的一个和弦连接的话，其实可以采用不同的指法来安排，但弹出来的效果呢，其实有少许的变化，但是音与音之间的连接会有一点小小的惊喜哈。那么我们同样就是以上个视频一样的，就是说同桌的你，然后呢前奏这套和弦的进行来做一些变化啊。其实和弦用的呢是同一种，但是采用了不同的指法来安排，形成不同的感觉。第一种哈。好，这是一种哈。那我们看第二种。第三种。这个呢是同一套和弦进行三种指法的弹法啊。那么其实第一种呢，就是延续在前面几个把位啊。那么其实呢，它是比较普通的啊，也不需要太多的这个理解，就是说你的这个指法啊行就可以。那么第二种的话呢，它的思路呢是什么？它的思路呢是根音呢是放在四弦这一块啊，然后呢在四弦这里处理根音的一个进行。那么第三种呢，是以六弦来处理根音，就是说，低音在六弦范围。我不知道你喜欢哪一种哈。其实呢，我更喜欢的是第三种，但是第三种的弹奏的这个要求呢会更高一点，因为它对横按要求比较高啊。比如说像升 FM 的话，我就这样按法，也需要一个手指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在 G 的时候也是要这样横按住。然后 A 挂4的时候呢，也需要这个横指啊，所以说呢比较难，那需要大家的长时间练习哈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是给我们启发是什么？就是说同一套的和弦连接，采用不同的指法，弹出来的味道效果是不一样的。那很多人会问，你怎么记住这么多的这个指法呢？其实这个说实话是日积月累的。一方面呢，我还要强调就是和弦乐理的理解哈，还有就是指板音阶的这个理解。然后呢，我平时的时候呢，会去找有一些大咖大神编的曲子，然后呢拿过来以后呢，我不会直接练，我会看它的和弦走向的连接，还有各个指法的安排。各个指法的安排，也就是说各种和弦不同的按法。那么不同的按法呢，我会通过乐理去理解它在指板上音的这个分布。这个什么意思呢？比如说我们最简单的理解就是 C 和弦的哆咪嗦，对吧？那么哆咪嗦的话，这个哆的话肯定是根音嘛，就是最低音嘛。那么咪和嗦这两个音它是如何排布的？有可能这个咪音呢是放在一弦，最高音听到的声音。然后呢，有可能呢它把嗦音呢放到最高音，然后呢记住这个指型啊，比如说这个指型的话，它是咪音是最高音的啊，另外一个指型的话，它嗦音是最高音的。然后它的根音是放在四弦呢，还是放在六弦？然后这样子的话，以后在编配的时候把它调出来用，这样子的话形成自己脑子中的一些理解。今天呢，我们就聊到这儿啊。如果说大家想吉他慢慢进步的话呢，两个方面一定要达到：指板音阶的理解，还有和弦乐理的理解。如果说你没有理解和弦的乐理和指板音阶的话呢，你只能停留在就是刚入门吧。说句实话哈，有些大咖说自己是初级哈，那咱们不用去听啊，他们肯定是比我们高级多了。但是想慢慢往上升，那么确实我们手上的功夫要练，比如说横按、指型啊，对吧？那么还有就是对乐理的理解，对指板音阶的理解，这三个点达到以后，平时多去理解、多去想、多去思维，那慢慢会形成自己脑子里面的东西。最后呢，补充一点，我这把吉他呢，以前视频里面说过，就是因为弹的时间长了，然后呢品丝啊什么东西都换掉了，换到了12品哈，全换掉了。然后呢弦距呢也调了，通过一个专业的维修师哈帮我调了12品的弦距呢调到了2.3。
那么其实这样子的话，让我这个横按指型呢更好按了，在弹的过程中和弦的转换更流畅了。所以说这里我再告诫大家一句话，如果说你真的想学吉他，这把吉他真的很重要。有可能如果说你一直想着就是说啊，我是刚刚练，我不知道能不能练得会，我先买一把几百块钱的吉他先练着吧。我告诉你，你肯定练不下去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在练的过程中会让你失望透顶，觉得自己就不适合玩吉他，或者不适合练吉他。但是有一把好的吉他，在练的过程中，你的信心会100倍，特别是这个横按。一把好的吉他横按真的太顺畅了，包括我这把是 LL16，原先的是2.7的这个12品的弦距，现在调到了2.3，对我的手感会提升非常大的一个概念。所以说希望大家一定要谨记，千万不要因为自己是刚刚学吉他而买一把几百块钱的烧火棍，哪怕你们如果经济条件不是太好，那么买一把1000多块钱的弦距手感都比较好的吉他，这样子你的练习过程中会更顺畅，你的信心会更好，尽量的让自己减少放弃吉他的思维。如果说你是一个初学者想买吉他的话，相关吉他的问题也可以私聊我，我可以给你一些建议哈。今天我们就到这儿，希望大家练琴愉快。